光。哎呀，大虫子。其实我们可以跟他干一手，这大虫子怎么呆了呢？中风平 A 吃药往前走 A， 再 A 接戳，闪现点炎，戳走了，回血，接中风，我不讲武德，哎，戳一下，再戳。一过来接中风哟，一扣耳链，一过来 A 一下，一走接戳，走位接中风，一过来交闪可以接受。这波俺们打了两个闪啊，还不错。这怎么打野老二级就来了呢？这是干嘛呀？这？真的，那打野一整老二级上路赶客，我发现玩上路可难受了，一整就二级，这被让人给抓，插个眼儿的，跟我过来，来帮我赶客一波。大虫子还让他在这收兵，你先打吧，先打蟹吧，等我升个三。你确定要跟我这样拼吗，兄弟？中风好意，我可没时间胡闹。等我收波兵啊，兄弟。大虫子一基本上不是大虫子那个扣啊，还有那 W 技能基本上是打不到我们，除非他给我减速，然后给我沉默在我面前，但我不太会给他这种机会。我来了，兄弟，先吃个药过来啊，帮一波，给我一扣的。重点技能吧，你一扣你都不放，俺们还过去干啥？作死啊！我肯定不去啊，我肯定不去，你听见没？回家，我先短剑加个皮鞋。我肯定不去，戳一过来平 A 走，假装走，其实不严，戳一刀，中风一过来 A 接中风，一扣耳链一走，这波兵有点多啊，尽量别用我们的平 A 来自己 A 大虫子，能中风尽量中风，一扣耳链，别着急啊 ，A 戳呀，没戳到，平 A 接戳呀。走位不错啊，一过来一过来中风，他升了，哎，他怎么升的这么快呀、啊、一扣耳链平 A， 一过来一扣耳链平 A， 虎刀 A 接戳接平 A 接平 A 接平 A 接戳接平 A 接平 A 接平 A 接 E， 你有蓝吗小伙子？
现在可能不够丝滑，但是我现在已经知道双峰到底怎么弄了。哎我操，这两个兵我操了，我现在已经知道双峰到底是怎么整的了。嗯，哎，哎，我还在这打这个蛤蟆，你生气不？你只能补刀，你还没办法过来。哎，我把你蛤蟆一打，回家了，难受不？回家以后先来双皮鞋，再来个正午剑袋，两个装备一拿，游戏结束，我们无敌了。哎，左下角没有暴击，我本来也没出暴击装备呀，为啥暴击呀？中风，蓝有了，打个蓝去，直接去打去啊。打完赶紧撤，都不跟他磨叽，直接就开打，往野区一钻。打完这个不行，再打个蟹，把壳子给我整没。打完一手蟹辽闲，杀戮收兵，丢了我两个兵。中风九级了，你可以不跟我打没有关系。你爱打不打。假装走了，其实不然，来塔下死。直接一个戳戳死了，扛小兵扛死了。我们吃完蟹儿吃野，我已经不知道对面的打野到底上哪去了，上半段野区基本上是没有了，被我一个人承包了。只要三狼、蛤蟆、石头人、红 buff 刷了，那就是我的。一口耳链一回来戳一下回家，一过来扣一下 A 接戳接走，一回来平 A 一口耳链一接大招
搓一下，平 A 平 A 抠闪，平 A 再 A 搓一呀，这个中风居然没中，我不敢相信我的眼睛。我搓，哎呀，这都没死。八一了，我大意了呀。不要刷屏啊，不要刷屏，谁在刷屏那没办法，封了我也管不了，一般封了就是360。一扣耳链一过来，中风，小伙子这是长脾气了了呀，我这一看呢，能跟我拼上了，这是现在呀。我这盾弓给谁出的呀？啊，把上路塔拔了吧。刚才那不是双峰，刚才那双不了风，那咋双风？这是中风，凯隐现在一定比我们家皇子少一级，我跟你们说呀，没少。搓一下，中风，什么意思？算了，溜了，不打了。我说停停啊，不打了，点到为止，好吧。为什么皇子没有压制住这凯隐一级呢？我都把他们家野区都给清没了，怎么回事呢？把上路吃了，吃完以后我们2800块钱，差点钱能养刀。戳，中风，女枪来了吗？三个人不行，三个人有点多呀。这人也太多了吧，挡一手吧。救命啊，多大仇啊，啊啊，中风，这算了，别大了，这不行，这不行，吸点血吧。
吸点血啊，凶本野。谁死了？这不得保证自己的发育吗？这成功压制自己家打野比对面少一级，没有少一级。我放那他也不刷，你说他也不刷新。我在这刷蛤蟆都刷着老些个了，也没人要。你说你没人要，那我就刷了呗。霸气来吧，赏金猎人居然要杀我，我是没想到的啊。说一下我还有盾弓呢，没事儿。兄弟们你慢玩，我去上路再收波兵，然后我们回家。差不多回家。先锋不要，算了吧，算了吧，先锋打得太慢了。你还要先锋？要什么自行车？要的还挺多，还想要先锋？差不多行了，给他留点野怪吧。那败家玩呢？哎呀，我的炮车，天哪！你玩亚索就得走到哪儿刷到哪儿，你知道吧？只有你的发育好了，你才能带领队友走向胜利。你一发育，你说你脆的跟个籽儿的似的，你说你能打谁？两下你就没了。他跟永恩还不一样，他也没有逃生技能，进场就只能砍。来来来，帮一波队友，这波打波信号，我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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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波五杀了。好，先杀女枪，女枪搁这里头呢。嗯，跑得有点快啊，那先杀大虫子吧。哎呀，跑的也有点快啊！这家伙，算了吧，我们吃个红吧，打个龙吃个红，挺好的。跟杀人也没啥区别，说实话，区别不大。走你呀！中风死你也得死，你砍不过我的兄弟。
哎呀，这波预判没预判到啊，这不应该致命点炎。你哎呀，来饮血剑吧。饮血剑来完，我们来一个水银四袋，防止小法师晕我们。而且这个也加暴击，挺好的，可以来个加暴击的这个。八条死了，哎，杀女枪，一扣，可以，扣大。那 ADC 能打动人不啊？这泰坦有伤害吗？得吃点果子，这泰坦都打不死你。玩死他，他没有虚区。凯隐来了，凯隐来了。队友都死了，兄弟小心点啊！队友都死了，那我打个大龙吧。干了，接不了大拉倒吧。一过来他中风也没中上，这风 W 开起来 A 戳 A 再 A 一 Q 耳链平 A 一过来 Q 一下平 A 平 A 接戳，哎呀他没戳到，有点烦。走过来看一下啊，这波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主动往上撞呀，这水银为什么没？赶紧给吧！这顿空抠啊，我天哪！可以看到我们的操作其实不是那么很好的，空了好几个扣，但就即使这样我们依然是无敌的。为什么呢？这就是因为我们等级高。不好意思啊，这个蓝本来想给你，没关系，你吃一个蓝可以接受，我要蓝也确实是没啥用。这波是不是双峰？我问问你，嗯，刚才这是双峰了吧？只不过双峰以后呢，让人也干死了。刚才这是双峰了吧？是不是双峰？哎呦我，这是不是双峰？怎么不是？净放屁！我抠完一抠完事儿，我接个 R 还不是双峰？只不过我没戳着那一下斩钢闪，怎么不是双峰？我感觉我整点血量装备应该行，蟹手什么的，整个蟹手吧，要不出个蟹手。怎么一扣没出来？哎呀，这还一扣没出来呢？那我戳没戳着嘛？要不然不是双峰吗？那再来一个双峰吧？那咋整？你说扣一扣一扣 R 一块摁。
就这么点破玩意儿呢，你这不是有手就行吗？这波你们想怎么死？嗯，这有点疼啊，这兄弟们，他们杀我，为了杀我已经把所有技能都放了。nice， 这波大招，来来来 ADC 收割，来先杀女枪，来先杀女枪，好好漂亮，他搁里边回城，别怕啊，发条躲一下可以，剩发条一个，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，他不敢打了。这还敢打，我不相信啊。 nice， 把大虫子杀了，先打人，先打人！哎呀，应该打死了。来打大龙吧！来来来来来，把大龙打了。回首往昔，今已无。把大龙打了，兄弟们，我们直接推高地。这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！可恶，真是可恶。有点脆。下回呀，不能说一个打好几个，控制有点多，你知道吗？还是控制有点多，少了个血手，血有点不太够，血量够就能吸回来。下边让队友先上，我们后上一会儿。来吧，给我球，升个18啊！别把那兵都给我清了呀，你清了我还怎么往上移？哎，我来说，这是很喜欢把技能交在我的脸上啊！我一瞅，这波盾攻还没出来呢啊，兄弟们！啥呀？这是这小法是多少移动速度？我操，440！我怎么跑那么快呢？
抽不中那也很正常，他440移速，我390移速，现在亚索他没有说是加移速的东西，那抽不中也比较正常，你知道吧，人家移速快你追不上。